妈，啊，大中你干啥这是？啊，天气热，和我眼外洗的是面膜似的蒸面皮去，正行我吃聊聊天。啊，这么大天气确实该吃面皮了哦。这是净化气的，咱们眼才地里的。这些面要车点洗完上了。哦，这眼外洗和这你说要车点洗完似的才就定好了，你说。啊，面皮的。这就叫细细黄面皮。你说有些地方呢就叫凉皮，有些叫瓤皮，有些我叫面皮。你说这锅里东西点细我就蒸，为这咋蒸起快很。你说这是面筋，这来些点碱面子，就蒸下这筋豆了。啊，下月下去吃稀饭水洗黄面皮，才绝了。聊聊的师傅啊，这个蒸几碗上吗？我狗西都吃就对了，我自己现在就要全吃全吃的。妈，我给我踏些蒜。这怎么我去下？好了吗？出锅了，用凉水蒸一下。嘿嘿，这还不起口里呢。还凉。凉水上蒸一下。这面筋会好很呢。我要些炒菜。来些点炒菜，醋，来点油泼辣椒面，来点盐。一碗水洗黄面皮是多少人的乡愁记忆啊！哇，太劲道了，我大西北的人，下月下去咱喜欢吃这个水洗黄面皮。越来越热，这个面皮自己麻烦事都爱吃凉凉的。马上端午节来了，想吃面皮的赶紧来我直播间，今晚吃2碗。哎呀，吃起才美了，你看尝吧。